必得其母，以知其子，不守其母，莫身不在。皇母训子失戒，三戒为道如尊我如尊，生克制化老身份。三戒十方母为主，养育圣凡一灵根。道生一，一生二，二生三，三生万物。道创天地而与天地同在，自性佛，即是灵，看不见抽象，但是它却存在每一位十方善知识的身上。所谓道化成肉身，住在我们中间。天主佛与自性佛主耶稣对父神说：正如你不在我里面，我也在你里面，使他们也在我们里面。约翰17:21，道德经混成章第25，有物混成，天天彼生，其寂寥兮，独立而不载，周行而不殆，可以为天地母。吾不知其名，自之曰道，强为之名曰大。大曰始，始曰远，远曰反。故道大，天大，地大，人亦大。欲中有日大，而人居其一焉。人法地，地法天，